前几天我成功破坏了擎天柱的远程控制摄像头，击败了女朋友。结果昨天女朋友又来用502把摄像头给粘上了。放心，没有钢琴看不懂的。我砍，我再砍，再砍，还真看不懂。就这。于是我又花了1万巨资引进了超强的变形机器人。钢索。嘿，钢索。变形。这也太帅了！出发，决一死战吧！擎天柱，前进！就你这个小货车还跟我比力量，这么猛的吗？居然又变形，我也会。开始决斗吧！偷袭，抓住我！我还能站起来，你不行吧？我服了，居然这样就输了。被女朋友收编成了擎天柱的坐骑。有马仔谁也别想欺负我，哼！